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亚兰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健身还有肌力训练已经渐渐的成为全民运动了，很多人也开始在家里养成一个非常良好的运动习惯。今天的这支影片主要想要跟你们分享2个最基本的动作：深蹲还有弓步蹲。透过今天的影片，我也会跟你们分享一些常见的错误，还有如何去调整你的动作技巧，帮助你蹲得更好，还有帮助你更快的达到进步。那么让我们从第一个动作开始吧，深蹲。深蹲是我们日常中最基础的功能性运动项目之一，它是复合性动作，意思是这个训练动作会使用到多个肌群和关节。常见错误：第一，脚跟离开地面。深蹲大部分的发力是来自于脚后跟，避免使用脚尖发力，这会使你的重心前移，因此请确保你是透过脚后跟发力，才能够减轻下蹲时膝盖不适的问题发生。第二个常见的错误，膝盖内旋。膝盖内旋也是很常见的一个问题，对于有些人来说可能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对于某些人来说，这可能会引起你的下背、臀部还有膝盖的不适。可以透过想象你的膝盖在吵架，所以蹲下时请打开你的膝盖。另一个常见的错误就是下蹲的速度太快，蹲下站起的速度也是一种值得关注的问题。我们需要的是站稳，脚步慢慢蹲下，然后脚跟施力，恢复到起始动作，这样子才可以避免受伤。还有最后一个比较常见的错误示范就是没有抬头挺胸。许多情况下是因为你的体重太重，导致你的身体无法良好的抬头挺胸，无法为你的身体带来稳定的上升。可以试着透过注视前方来帮助你维持抬头挺胸。以上是深蹲较常见的一些错误示范，如果你有发现自己会犯这些错的话呢，请赶快修正。接下来我们要做深蹲的正确示范。首先，站立时，你的双脚略比你的臀宽，脚趾微微的朝外。当你的站姿越宽时，你的脚趾应该要越向外展开，膝盖与你的脚尖应该要朝同一个方向。直视前方，在整个动作的过程中，始终直视的前方，不要低头或者抬头，重心在你的脚后跟和整个脚掌上，保持你的身体紧绷，稳定你的身躯。深呼吸到你的腹部，臀部向后推，膝盖开始弯曲的时候，臀部慢慢向后移动，而不是只是弯曲你的膝盖。蹲下时，集中注意力，让你的膝盖与脚尖维持同一个方向，确保膝盖在过程中不会内旋，保持身体收紧，吐气，脚踩踏地面，再回到起始动作。站起时与下蹲一样，膝盖不要内旋，并且在顶端的时候挤压你的臀部，来确保使用臀部正确的进行整个动作。接下来我要为你们示范一些弓步蹲的常见错误，以及如何完美做出一个最基本的弓步蹲。许多人认为弓步蹲只是股四头特有的训练项目，但实际上它主要的力量来自于臀大肌，同时你的大腿后侧、小腿、髋关节以及大腿内收肌都会运用到。此外也会带到你的核心，尤其是腹外斜肌还有下背。这个训练动作尤其可以挑战我们的平衡、稳定以及身体协调性，是一个 CP 值非常高的训练动作。现在让我们来看看常见的错误。首先，很多人身体会后倾太多，适当的弓步蹲应该是你的前腿受力最多。如果发生你的身体太后倾的问题，容易会使你的身体不平衡。因此，请收紧你的核心，身体微微的向前倾的方式来进行这个动作。另一个常见的错误示范就是膝盖没有进行直线的动作。理想的弓步不应该是膝盖向两侧移动。当你的膝盖向两侧移动时，往往是因为你的臀肌力量不足。建议可以进行一些不同变化的硬举、棒式开合等等，来提升你的臀肌力量，这样子可以帮助你改善这种问题。还有一个常见的状况就是膝盖超出脚尖，但是我必须强调，这个对于某些人来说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如果这样子的活动范围让你的膝盖感到不适，那么很有可能是因为你的脚趾受力太多，
而不是脚跟为主要发力点。现在让我为你们示范正确的动作以及技巧。首先，你的身体是微微向前倾，抬头挺胸，让你的脊椎保持中立，骨盆稳定，收紧你的核心，以稳定的速度蹲下，使你的脚和膝盖不会左右摇晃，而是以正确的上下动作模式来进行整个训练。现在至于呼吸的部分，当你身体下降时，是你吸气的时候；上升时，接近顶点时吐气。以上是今天想要跟你们分享一些常见的弓步蹲错误，以及如何去调整你的弓步蹲技巧。完美的弓步蹲可以帮助你避免一些运动伤害，所以请你在家里多多练习，最好是可以在镜子前方看着自己的动作，或许是把你的动作录下来，然后再来检查，看看你是否有做到我们今天提到的一些要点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。如果你想要看到更多这类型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下方留言告诉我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任何的更新。希望今天的影片对你们有带来帮助，然后都可以让你们在家里训练更踏实、更安全。更多的影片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